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漫步人间。老公的汽车修理店招了个学徒工，小伙子勤快，嘴甜，深得老公赏识。老公用心培养他，希望他能成为自己的左膀右臂。谁知小伙子突然离职，转身在我们隔壁开了个修理店，把我们的生意都抢光了。就在我们撑不下去，准备倒闭时，转机突然来了。送女儿去跳舞后，我顺路去店里看下。远远看到京艺维修店门口停满了车，而隔壁我老公的老陈维修店一辆车都没有。准备到店里时，我看到老顾客刘忠的白色起亚往我们店门口开，可路过京艺维修店时被周京艺拦下来了。刘忠按下车窗，周京艺笑眯眯迎上去：“哥，上我店里坐坐，刚泡的上好龙井，哥尝尝鲜。下次吧，我准备拿车给老陈保养。上我那保养也一样的，我技术哥你还不知道吗？我师傅真传，稳稳的，肯定帮哥把爱车保养到位。”周京艺伸手比了个数：“我给哥打这个折扣，给你用最好的油来保养。走，我们喝茶去。”刘忠笑得合不拢嘴：“好好好，信你小子一回。”眼看着刘忠就要往周京艺店里走，我赶紧加大油门开过去，急刹停车，大叫了声：“小刘！老陈昨天刚跟我说好久没见你了，今天风就把你吹来了，真巧。走，进店里，让老陈帮你保养车子。”周京艺客气跟我打招呼，一如从前一样：“嫂子来啦，要不要一起喝茶？”我努力让自己保持平静，但还是忍不住在心里骂了句：“呵你妈！”我没搭理周京艺，又叫了一次刘忠去店里。刘忠笑着拒绝：“嫂子下次吧，我去小周店了看看。”不用说都知道，所谓的下次就是没有下次了。看着周京艺店门口排满了等维修的车，我一口气哽在心口，上不来下不去，难受得很。我咬牙跺了下脚，把恶气跺出来，身后传来周京艺讥笑的声音：“嫂子轻点，回头别把鞋跺坏了，师傅几天没开张，还得帮你买鞋，那不是雪上加霜了。”我没压住怒火，骂人了：“周京艺，你个黑心肝的白眼狼，你会有报应的！”骂完，我噔噔噔往店里走。一进店就看到老公陈明正在擦他的工具，他边哼着歌边擦，好不悠闲。看他那副鸟样，我的怒火更旺盛了。我走出去，啪的把电动车钥匙摔在桌上。陈明听见声音，抬头看我：“谁又惹我家掌柜生气了？老公去帮你出气。”我扭头看了眼门外，回头指着他手里的工具骂道：“生意都被别人抢完了，你不想办法拉客，就知道在这擦擦擦。真是吃饱了撑着，有这闲工夫，你不如主动联系客户，要不要修车保养车，网撒下去总会捕到鱼。再不然你就冲过去干他一架，总比在这。”跟陈明的视线对上，他眼里有来不及收好的疲惫。我说不下去了，店里生意不好，他比谁都着急。而且我刚刚说的那些方法，早在1年前我们就试过了，甚至做了更多努力，都没用。店里的生意越来越差，3、5天不开张是常有的事。陈明在努力挽回客户的同时，把自己的心态也修炼好了。现在经济下行，大家生意都不好做，心态要放宽些。再说，我们又不是一辆车都没有，还是可以维持1个月的生活的。说到这，我更生气了。可原来我们的生意很火爆，
自从周京义在旁边自立门户后，明里暗里把客户都抢过去了。就像刚刚，他拦住刘忠，把人带到他店里，直接截胡我们的顾客。这口气我怎么也咽不下去。大家都凭本事吃饭，他有本事是他的事，我守好我的忠实客户就行。现在汽修竞争激烈，不是他周京义，也会是别人。退一万步来说，我带出一个好徒弟，也算是一种本事。老婆，想开点吧，我们好好把日子过好。我想不开，我过不好。我气得面部变形。那人可以是任何人，就是不能是周京义。就在这时，周京义慢悠悠走进来。师傅嫂子，你俩吵架呢？我怎么听着吵架的内容跟我有关啊？我翻了个白眼。关你屁事？你来干嘛？请你滚出去，这里不欢迎你。陈明看都不看周京义一眼，低头继续舞弄他的工具。周京义摸着鼻子笑了下，走到茶几旁，熟络地倒了杯水喝。师傅擦工具呢，今天又没开张吧？这连续好几天没车修，师傅的手艺会不会生疏了？不然我开辆车过来让给师傅修修，把今天的生活费给赚了。陈明抬起头，淡淡地说：周京义，炫耀够了就回去吧。我是暴脾气的人，做不到像陈明那样淡定，我拿起扫把就赶人。就是，有什么好炫耀的？赶紧给我滚！周京义利落躲开我的扫把，他趁机一脚踩住扫把，似笑非笑地说：嫂子，你别总是这么粗鲁火爆，小心我师傅受不了，在外面找其他小姑娘。天杀的白眼狼，抢生意就算了，还在这挑拨我们的夫妻感情，真当我好欺负是吗？我正准备拿茶几上的水泼他，被陈明拦住了。老婆别冲动，我来解决。说完，陈明站起来，走到周京义身边，问他有什么事需要帮忙。周京义笑出声来：还得是我师傅，啥都瞒不过你。怎么瞒不过？你偷偷加顾客微信拉拢他们，偷偷租了隔壁门面开店，这么大的事，不就瞒得挺好的？周京义脸上一僵，还是厚着脸皮提出了他的请求。原来是有辆车他搞不定，想叫陈明帮忙检查一下。周京义说是求帮助，我看更像炫耀，又或者是使唤。这辆车保养的有5位数利润，师傅可得检查仔细了，别把陈师傅的招牌给砸了。师傅以前也没有一辆车赚上万块吧？要不怎么说长江后浪推前浪呢？师傅还是太老实了，不会赚钱。我听陈明说过，周京义出去自立门户有一个原因是他想多赚钱，而陈明只想赚本分钱。在汽修行业，多赚钱的方式有很多，比如掺假油、多报故障等。除非是专业人士，不然很难看出其中的手段。周京义曾暗示过陈明多给顾客报故障，车子要修的地方多了，顾客需要支付的维修费就高。他说总不能顾客换个空调格就真的只换空调格，那才多少钱？最起码把机油格和空气格也换了，不然岂不是浪费资源？陈明有自己的原则，当然不会按周京义说的做。他以过来人的经验提醒周京义，汽修关系着汽车的安全驾驶，跟生命相关，容不得一点马虎。周京义点头说听师傅的，眼里的金光却让人忽略不掉。现在他开店以自己的方式赚钱，不到2年时间，赚的比陈明好几年还多。有些钱真不是谁都能赚的。
周京义见陈明迟迟不答应帮忙，施舍一样答应检查完后给陈明200块手工费。陈明气得叫周京义马上滚出去。周京义却苦着脸说：“师傅，那车刹车有问题。”陈明对修刹车有执着，他当年还是学徒工时学艺不精。有一年过年，他爸刹车坏了，准备拿去维修。陈明自告奋勇帮他爸修刹车，结果没修到位。他爸开车时刹车失灵出车祸，在 ICU 躺了1个多月才捡回性命。从那以后，陈明开始勤学技术，认真对待每一次维修，尤其是刹车有问题的，他一定会修到底，哪怕有一点杂音都不行。所以听到周京义说车子的刹车有问题时，陈明打算去看看。这才对嘛，师傅，以后我们有钱一起赚。周京义乐呵呵地把陈明往他店里带。就在这时，我的电话响了，接起来是女儿舞蹈培训班老师。雨宁妈妈，雨宁受伤了。一听说女儿受伤了，陈明顾不上去看刹车，拿车钥匙就想去看女儿。周京义拦住陈明：“师傅，让嫂子一个人去可以了，你先帮我看看车，车主马上来拿车了。”陈明沉声叫周京义让开。难道雨宁的安危还没有你的车子重要吗？我没有说雨宁的安危不重要，只是刚才老师打电话的语气不急，说明雨宁的伤不算严重。嫂子先去，你晚点再去也一样的。这样吧，师傅，手工费我给你500块钱，回头你给雨宁买补品补补，我够有诚意了吧？周京义还想继续说，我再也忍不住，冲上去打了他一巴掌。周京义，你滚开！你再敢拦着，我们试试。雨宁有个3长2短，我跟你拼命！周京义被打得发火了。好好好，师傅你不肯帮忙是吧？算你狠，我以后再求你我就是狗。我和陈明赶到舞蹈学校后，发现女儿的手脱臼了。虽然老师已经接好了，但我们不放心，还是带她去医院检查。直到医生说没事，不用太担心，我的心才彻底放下来。下午5点多，我们一家3口从医院回到修理店。周京义听见声音出来，对陈明冷嘲热讽：“师傅，别以为就只有你有技术，你不帮忙我照样能搞定。死脑筋不知变通，你就红眼看着我赚钱，等着你的店关门大吉吧。”后来才知道，陈明今天没去帮周京义看刹车，让我们躲过了一劫。并且即将撑不下去的老陈修理店迎来了转机。因为陈明没帮忙，周京义抢生意更厉害了，已经到了不要脸的程度。他使出各种手段抢生意，就差没进我们店里把车开进他的店了。没办法，谁让他的门面在前，我们的在后，车子开过来必须经过他门面呢。不过我反而没有前段时间恐慌。陈明说的对，市场蛋糕那么大，他周京义一个人吃不完的。他有他的手段，我们有我们的活法。心态放宽后，我开始尝试学习新技能，比如拍某音短视频。一开始是简单记录陈明修车的日常，没想到流量还挺好。后来在网友们的提议下，我开始拍一些汽车维修和保养常识，慢慢积累粉丝。还别说，真有几位顾客通过视频定位找到我们帮忙修车，那成就感不要太美妙，让我浑身充满力量。就在我觉得日子越来越有奔头的时候，周京义又给了我当头一棒。
这天店里来了辆50车换刹车片，我正准备拍陈明给刹车盘光盘，手机叮叮咚咚来几条信息，是我的闺蜜夏雨。双双，你看这个视频，周京义那王八蛋说的是不是你家老陈？狼心狗肺的东西，你们当初把他当亲弟弟一样对待，他居然有脸在网上胡说八道。双双报警告他污蔑诽谤。视频的文案是：扒一扒我给资本家当学徒工的悲惨日子。我点进去一看，离了大谱了。周京义的吐槽句句诛心。老板把我当畜生使唤，要求我24小时随叫随到，哪怕生病都不能请假。他说我能不能请假不是由生不生病决定的，而是由工作量决定的。没办法，我只能带病给顾客换波箱油，换完差点就去见上帝了。还有老板娘小气又挑剔，多吃一碗饭他直翻白眼，动不动就鸡蛋里挑骨头。我每天都像走钢丝一样过得提心吊胆。最夸张的是，每个月当牛做马，到手工资不到1500块。周京义还在视频里暗示老板为了赚钱用掺假的机油。视频被头流冲上热搜，又被本地博主疯狂转载。夏雨把视频转发给我时，京义维修店已经火了。无数网友鼓励和支持周京义，表示车子需要维修保养，一定找他。与此同时，部分疯狂的网友放话要举报我们用假机油，还要网暴搞垮我们。瞬间我就爆炸了。你可以骂我们不会做人，但不能说我们用假机油。陈明最注重的就是诚信经营了，绝不可能用假机油。在怒气的支配下，我冲进周京义店里，不管他有顾客在场，直接问他视频是什么意思。周京义笑嘻嘻地说：嫂子，你看到我发的视频了？有没有给我点关注啊？有顾客问什么视频，周京义拿出手机放给他们看，几个人讨论着视频内容，把我当空气。我用力踢了凳子一脚，把他们的视线吸引过来。周京义，你摸着良心说，我们什么时候虐待你了？怎么虐待你了？从你进来当学徒工，老陈手把手教你学修车，我把你当亲弟一样看待，你吃的用的都跟我们一样。我自认为对你够好的了，可你呢？在我们旁边自立门户抢生意就算了，还在网上污蔑造谣我们虐待你。有你这么忘恩负义的吗？信不信我报警抓你？这位阿姨，一个20出头的黄毛跳出来替周京义打抱不平。受没受虐待周哥说了算，你们都是黑心肝老板，肯定不会承认自己做过的缺德事。要不是我周哥出息，自己当老板了，有能力把一切爆出来，不知道有多少学徒工要被你们剥削。现在周哥生意火爆，你们没生意就来闹事，你们这么做人不怕断子绝孙吗？这黄毛我认识，给周京义当学徒工挺长时间了，还在做最基础的工作，每天除了拧螺丝抗轮胎什么也没学到。周京义除了画大饼，不可能会教他实用的技术。就这样，他还自以为是地替周京义出头，被卖了还帮人数钱，年轻人果然还是太天真。周京义冲黄毛竖起大拇指，不错，回头给你加工资。话说完转头看向我，笑得不怀好意。我发视频就是嘴巴贱纯吐槽而已，我没点名道姓，视频里更没出现我以外的任何人。嫂子，你怎么自己对号入座了？是不是心虚了？该不会嫂子承认我视频里说的
你们真的虐待过其他学徒工吧？还是说师傅真的掺假机油了？”周京义当场扣了顶用假机油的帽子过来。围过来吃瓜的人越来越多，有人窃窃私语：“太黑心了，居然用假机油，这不是谋财害命吗？”“就是，简直把我们消费者当猴子耍，能不能举报啊？”假机油对车子伤害很大的，幸好我没去他店里保养过车子，不然我车子就报废了。我正准备跟大家解释，陈明走过来，把我拉到他身后，由他去面对狂风暴雨。陈明的每句话底气都很足。我店里的所有配件和各种油都保证正品，假一罚百。周京义，大家各凭本事开店，我没有说过你的不是，也请你不要在背后搞小动作，扰乱市场。我劝你把视频删了，否则我就要报警维护我的权益了。周京义摸着鼻子笑，一副死猪不怕开水烫的样子。师傅，你吓唬谁呢？言论自由知道不？我想说什么就说什么，你管得着吗？你不报警，我还要报呢。我店里生意忙得团团转，你们夫妻像疯狗一样冲进来撒野，影响到我店里的顾客了。不能你自己没生意做，就要别人也跟你一样10天半个月不开张吧？我还要赚钱娶老婆，师傅你不会又想破坏我的感情吧？周京义上前一步推了陈明一下，陈明还手，场面一下子就乱了。就在两人准备动拳头时，一辆奔驰车停在周京义店门口。一个梳着大背头流里流气的男人开车门走下来。徐总，什么风把您吹来了？周京义一秒变脸，狗腿的迎上去。看那架势，徐总是个大财神。我和陈明对视一眼，转身回店里。就在这时，奔驰车上又下来一位穿新中式连衣裙的女人。她走到陈明面前，惊喜地说道：“大哥好巧，你也来保养车子吗？”徐总皱着眉头问：“老婆，这位是？”女人解释道：“他就是在高速服务区提醒我修车的大哥，之前到处找都找不到大哥，没想到今天在这里碰到了。”徐总一听，上前2步握住陈明的手，表示感谢。感谢兄弟提醒，不然我老婆在高速上刹车失灵，后果不堪设想。陈明客气地说：“不用谢，不用谢，举手之劳而已。”兄弟，你也来保养车子吗？小周，把他的费用记我账上。周京义愣住了。徐总，你跟我师傅认识啊？徐总一听周京义跟陈明认识，感叹这世界好小。前段时间我媳妇开车回娘家，进服务区上洗手间时，这位兄弟提醒我媳妇刹车有问题，叫我媳妇去检查下刹车。刚好服务区有修理厂，我媳妇开车去检查，刹车真有问题。要不是这位兄弟提醒，车子在高速上刹车失灵，我都不敢想象后果。兄弟，你是我们家的救命恩人，太感谢你了。得知陈明也是开修理店的，而且店就在隔壁时，徐总看了看周京义，笑得滴水不漏。怪不得小周原来是名师出高徒。这里毕竟是周京义的地盘，我和陈明没打算久留。正准备离开时，徐总老婆突然说道：“老公，不然咱们就把公司的车子给大哥保养吧。”周京义脸上的笑容僵了下，很快又变得从容淡定。徐太太真是人美心善，令人佩服。不过我和徐总已经谈好合作了，服务和价格保证都是最优的，请徐太太放心。
如果徐太太有什么建议，也可以提出来，我一定会。徐太太打断周京义的话：“我不太懂这些啦，就是单纯觉得大哥厉害，车子给他保养准没问题。”周京义一看徐总动摇了，急急地说：“我是我师傅的真传徒弟，技术没得说的。”我忍不住说了句：“贝次师傅是挺厉害的。”徐太太眼睛一亮，有瓜。等徐太太了解完我们和周京义的恩怨，更加坚定了她把公司的车给我们保养的想法。不出意外的，黄毛又跳出来给周京义打抱不平了。不是你都看了视频了，怎么还能跟这种虐待学徒工的人合作呢？周哥才是你们的最佳选择啊！黄毛语出惊人。徐总已经答应跟我们合作了，徐太太你就别干涉徐总的决定了。徐总赚钱不容易，你得帮他省点钱啊。本来我还担心煮熟的鸭子会飞，黄毛的话说完，我就知道事情稳了。不管徐总公司有多少辆车，哪怕2、3辆，对处于困境的我们来说都是一种鼓励。徐太太看都不看黄毛一眼，而是看向徐总，娇滴滴叫了声老公。徐总立马投降，听老婆的，都听老婆的。说完，他又摆起架子。公司里一堆事等着我做决定，我却在这听你们扯皮，脑子进了水了。稀里糊涂的，我们和徐总公司达成合作了。周京义看徐太太跟门面回店里讨论合作的事后，槽牙都快咬断了。得知徐总公司有上百个员工，有近100辆车要给我们维修保养时，我嘴角的笑容 K47都压不住。怪不得周京义脸臭得跟茅坑里的石头一样。天上掉馅饼的事也给我碰上了，真爽。今天发生的事不知被谁传到网上，陈明底气十足的承诺，再加上徐总公司选择跟我们合作，无形中汇成一道防御线，把网络留言反弹到周京义那边。我也没闲着，针对周京义视频里的吐槽，我一一做了回应。周京义说我们把他当牲畜使唤，生病也不能请假。我就晒出他哥阑尾手术住院，我全程照顾他，每天给他送饭，帮他出医药费的照片截图。他说他工资只有1500，我就晒出他的工资转账记录，还有逢年过节的各种红包福利。他说我们用假机油，我就晒出正规进货的发票。周京义说了什么，我就回应什么。互联网这碗饭我不能吃，他周京义也休想吃。周京义反应很快，迅速删除视频，注销账号，降低影响。为此，周京义还停业了10天，换了个高大上的招牌，吸引了不少过路车。当竞争回归线下，我们依然竞争不过周京义。经过一系列风波，我的内心已经很淡定。但其实我心里萌生了个想法，把周京义赶走，我们一家独大。他不仁，就别怪我不义。我决定从假机油入手。周京义能面不改色说我们用假机油，说明他对假机油有了解，或者说他用过。总之，这是个突破口。不过搜集证据得暗中进行，不能太过着急，眼下还是先过好眼前的生活。日子平静了一段时间后，周京义又搞事了。他在倒车时，把油门当作刹车，车子失控撞上了正在店门口给车子换机油格的陈明，把陈明给撞伤了，不算严重，医生说要住院观察几天。周京义是老司机，又是修车师傅，按道理不会犯这种低级的错误，可他偏偏就是犯了。
他说他好像被脏东西附体了，不知怎么就撞上去了。他道歉的态度很诚恳，各种认错赔偿一样都不少。我怀疑他是故意的，但没有证据，警察来了也查不出个所以然，只好作罢。陈明住院5天后，我回修理店拿快递，看到周京义在后门打电话，我偷偷凑过去听。放心，要不了人命，哥控制着速度呢，只会把他撞得住几天院。谁让他把哥的生意抢走了，哥不出这口恶气，做什么事都没劲。我花点让他消失几天，值当。再说他住院不能开店做生意，损失比我更大，哈哈哈。听了周京义的话，我肺都要被气炸了。原来陈明是被他故意撞伤的，人心怎么可以恶毒成这样？他明目张胆地抢了我们无数次生意，我们都没想过报复他。现在他的顾客主动选择我们，他就觉得我们抢了他生意，他心里不爽快，就把人撞伤，恶毒至极。我后知后觉，害怕起来，万一那天他没控制好车速。我气冲冲去找周京义对峙，我要问问他为何如此狠心。转念一想，对峙就让他知道假撞人的事败露了，他肯定会有准备来应付警察。不行，直接报警。幸好我刚才录音了，这一次我要让周京义付出代价。我按了110，正准备拨通，就看到黄毛急冲冲跑过来，嘴里大叫着：“周哥不好了，出事了！”周京义挂断电话，骂了黄毛一句：“狗东西瞎叫什么？能出什么大事？天还能塌了不成？有顾客来闹事，你赶紧去看看吧。”我收起手机，跟过去看热闹。原来是上次被周京义赚了1万多块的车主找上门来了。车主修完车回去没多久，又出现故障了，所以来叫周京义重新帮他维修保养。按车主的意思，这次维修他不会给钱。黄毛不了解事情，一听说车主想霸王维修，马上就火了，当场跟车主吵起来。吵了几个回合后，黄毛发现车主不简单，赶紧去后门叫周京义来处理。周京义不愧是人精，上来就一顿点头哈腰的安抚道歉，把车主安抚住了。但说到免费维修，周京义也不愿意。哥，你看这车，很明显是被撞坏的，车头都凹了，肯定跟我上次维修没关系。你这撞得挺严重的，修好得花不少钱呢。车主一听不给免费维修，瞬间跳起来，手指关节按得咯咯响。怎么没关系？要不是你上次没修好，刹车没用，我能把车撞坏吗？我告诉你，赶紧帮我修车，别瞎逼逼，否则别怪我不客气。周京义也不是吃素的主，见车主威胁他，他来劲了。哥，你这样说就有点牵强了，你怎么开车怎么撞的，我也不清楚是不是？我把车修得再好，也不能保证车子撞不坏啊。这样吧，你也是老顾客了，这次维修我给你打8折，保证帮你把爱车修好来。不过我得先跟你说明，这车撞得比较严重，得全车检查维修，费用可不低，我估计得花几万块。哥你……周京义话没说完，脸上就被车主揍了一拳。几万块？我去你妈的几万块！你抢劫呢？上次你修车要了我几万块，这次又几万块，你当我的钱是风吹来的？几万又几万，我都可以买辆新车了。车主越说越气，又一拳揍过去。这次周京义有提前预判，
他把黄毛拉过来，帮他挡了那一拳。黄毛气得脸都歪了，但他不敢拿周京义怎么样，只是凶狠狠瞪着车主。我有亲戚会修车，他说我上次修车根本花不了那么多钱，你小子看我外地口音、外地车牌，就使劲坑我。坑就算了，车子还修不好，那刹车滋滋响，反应特慢，你这不是修车，这是谋财害命。黄毛终于忍不住火山爆发了，他指着车主的鼻子骂：你神经病啊，随便乱打人，把我脸都打肿了，你得帮我出医药费。我出尼玛的医药费。车主还想打人，被周京义和黄毛按在地上，场面一下子混乱了。说实话，做汽修久了，各种状况我都碰到过或听说过。像周京义这样把顾客按在地上的，我还是第一次见。要不说人见自有天收呢？我正说对付周京义呢，就有人帮我收拾他了。看来平时还是要多积善行德。周京义，我看你这一次栽不栽？这时候，周京义店里只有那车主一个顾客，没有吃瓜群众，我不服气。于是我趁着周京义按人，赶紧去路边找了几个大叔大妈来看好戏。大叔大妈们果然没让我失望，一看有瓜吃，齐刷刷掏出手机拍视频发某音。周京义一看有人围观，赶紧把车主扶起来：哥，你先别激动，我们有话好好说，我今天一定给你处理满意。车主呸了一声：劳资有精神病，我劝你好好说话，别惹劳资。我的要求很简单，你帮我把车子修了，费用你全掏。还有，车主指着黄毛：这小子刚才骂我有神经病，我要求他跪下跟我道歉。就这么简单的要求，你都答应了，我就满意。黄毛一听要自己下跪，不服气地说道：凭什么要我下跪？你自己都说你有精神病了，我实话实说还不行了？我是就能说吗？是就能说吗？周京义脸上闪过一丝狠戾，很快又被笑容代替。他拿了几瓶水分给大叔大妈，把大叔大妈打发走了。我躲在车子后面，周京义没看到我。等外人都走了以后，周京义拿了根棒球棒挥舞了几下，冷笑着跟车主说：哥，我实话跟你说，今天这情况你不占理的，你就是报警我都不带怕的。你说我车子没给你修好，导致你出车祸，你得拿出证据来。车子修好，你开回去那么长时间了，你早干嘛去了？现在才说有问题，这锅我不背。别跟我扯什么神经病，要是神经病能不用付钱，那我就是有羊癫疯。哥，这车你要修就掏钱，不修就把车开走，别挡路影响我做生意。周京义话说完，转身走开。王八蛋，你找死！车主冲上去跟周京义扭打成一团，黄毛也加入战斗。突然，一声惨叫划破天际。啊！我的手！我忍不住伸头出去看。好家伙！车主拿锤子把周京义的手给锤烂了。陈明出院那天，我去摘了一把柚子叶给他辟邪。路过周京义门面，看着紧闭的大门，我嘴角的笑容无限放大。听说周京义被砸后，报警把车主抓了。周京义还放话不接受和解，铁了心要送车主进去踩缝纫机。谁知那车主真的有精神病，本来病情挺稳定了，被周京义和黄毛这么一闹，控制不住又复发了。车主的家人要求周京义赔偿车主的治疗费，周京义哪里肯，
双方闹得不可开交。混乱中，不知谁先动手，周京义的另一只手也断了。京义维修店不开门，我们店里的顾客变多了。半个月后，周京义来我们店里找麻烦。他站在店门口破口大骂，把所有责任都推到陈明身上。要是你把所有技术都交给我，我怎么会连刹车都修不好？要是那天你帮我检查刹车，就不会有后面的事。我算是明白了，你们两夫妻就是见不得我过得好。以前毁我感情，现在毁我事业，你们怎么这么恶毒？店里刚好有2位顾客之前在周京义那里保养过车子，听说过我们的恩怨。听完周京义控诉，忍不住问：你把责任都推到别人身上，你倒是说说，他们怎么毁你感情，毁你事业了？陈明停下手里的活，郑重地说：从以前到现在，我对你问心无愧。周京义哈哈大笑，好一个问心无愧！我好不容易追上的女朋友，你们硬生生把人逼走，不就是怕我成家了想立业，不能给你们当廉价劳动力吗？从露露被逼走的那刻起，我就发誓我一定要自立门户，把你们的生意抢过来，我还要。我打断周京义的话：等等，你说我们逼走露露，这误会够大了。周京义谈的第一个女朋友叫曾露露，我有个医生朋友认识曾露露，我朋友说曾露露脚踏几条船，还有不干净的病。我那会把周京义当亲弟，不想他被骗，所以暗示过他分手。曾露露估计知道我知道了他的事，跟我提出给他2万块，他就离开周京义。我二话不说给了曾露露2万块，他拿着钱消失了。周京义被分手消沉了一段时间，但很快就振作起来了。原来他那时就对我们恨之入骨了。如果能回到几年前，我一定狠狠扇自己几巴掌，叫你多管闲事，自以为是，活该被逼得没生意做。周京义还在恨恨地控诉我们，他越说越激动，那架势，要不是手受伤，能冲上去揍陈明几拳。我忍无可忍，脱口而出：为什么叫你分手？因为他脚踏几条船，有不干净的病啊，傻子。周京义确认我没说谎后，像烂泥一样瘫在地上。京义维修店重新开业后，我偷偷举报他用假机油，相关部门特别给力，顺着周京义这条线往上摸，一举查处了几个假机油的制售窝点。这一新闻在当地引起不小的影响，京义维修店被贴上售假的标签，顾客越来越少，没过多久就旺铺转让了。后来听说周京义回老家开了个修理店，维持生活。他相亲碰到曾露露，旧情复燃，2个人又在一起了。再后来，周京义被传染性病后失手把曾露露打死了。陈明听说后摇摇头，不听老人言，吃亏在眼前。我觉得多行不义必自毙，这世间都是有因果报应的，忘恩负义不会有好下场的。